嗨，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您的好朋友 Jack 中医师。最近诊间来了一些患者，一到晚上咳嗽就加重，感觉喉咙有痰，怎么都咳不出来，吃了止咳药、化痰药，咳嗽还是止不住，痰也咳不出，也不是感冒，也不是发烧，为什么总在不停的咳嗽？有痰一定要咳出来吗？如果你也有以上的疑问，今天这个视频就是来帮助你解决这个困惑。教你一招排除肺里多年的沉痰，晚上再也不咳嗽了。有朋友问，为什么要关注我的健康养生频道？我想问您一句，您看了网上那么多健康视频，关注了那么多频道，您的健康有提高吗？这就是要关注我的频道的原因。很多人其实不知道痰到底是什么。痰是呼吸道受到了刺激分泌的液体，说白了，痰是身体自己产生出来的。通常情况下，当身体出现了一些问题，比如说感冒、过敏、感染等等，会引发呼吸道的慢性炎症，或刺激了咽喉部，可能就使粘性分泌物的量增加，这就是所谓的痰。临床中，我们一定会问患者痰的颜色，如果痰是白色，是寒痰，提示的肺里有寒；如果是黄痰，是热痰，提示的肺中有热。然后对应的是温肺或者清肺的治疗。既然痰是身体代谢过程中产生出来的，那么一定要把肺里的痰排出去。不少人有痰就是咳不出，今天教大家一个技巧，通过这样的呼吸方式，帮助你顺利的排出肺里的痰。这个呼吸的方法简称为撅嘴式呼吸，鼻子吸气默数1到2，接着吐气时如吹口哨，撅嘴唇慢慢的吹气，由1默数到4，维持吐气的时间是吸气时间的2倍。我们一起来做一下。首先吸气，吐气，吸气，吐气，这个呼吸非常有帮助，大家要反复练习。同时，如果体内缺水分，也不利于排痰，所以我们要多喝温水来帮助排痰。痰排出之后，最重要的你知道是什么吗？是不让身体再产生痰了。这里中医有一个理论很重要，中医认为肺为储痰之器，脾为生痰之源，就是说痰是储存在肺里了，真正让痰不断产生的是由于脾虚了。所以我们只要通过健脾胃，就可以防止新的痰产生出来。道理也很简单，脾胃强了，消化吸收的能力强了，身体强壮了，免疫力自然提高了，也不容易出现感冒、过敏、慢性炎症的情况了，自然肺里就不生痰了。强脾胃最重要的就是胃经上的足三里，我们只要正确的找到这个穴位，通过针灸、艾灸、按揉都有非常好的作用。大家都知道足三里，但是很多人都找不准它的位置。今天我就手把手教大家如何准确找出足三里，还有我总结发现最轻松而更有效的刺激足三里的方法，保证你从来没有听过。我们一块来看一下。足三里是在外七眼下3寸，胫骨旁开外1横指。我们首先要找到外七眼，我们在膝盖外侧，这里可以摸到一个凹陷，这里就是外七眼。我们向下比上4个手指的距离，4个手指就是3寸的距离。我们在胫骨旁找到1横指，就是一个食指的宽度，先摸到这个胫骨，然后旁边1个食指的宽度，这里就是足三里。那么最佳的按揉位置并不是在足三里，是在足三里附近，我们找到明显的酸胀点。每个人的酸胀点是不一样的，找到酸胀点的敏感点，这里才是效果最好的。我们不要再用手指来按了，因为这里的肌肉非常丰厚，按几下手就会累了，而且起不到很好的一个刺激量。那么我发现最好的，我们是用中指的第2指节，半握拳来叩击，力度适中，有酸胀感为最佳。
每次叩击足三里72次，每天早晚各1次，坚持1周，你会来感谢我。今天就开始练习撅嘴式呼吸，叩击足三里，告别咳嗽咳痰。我是 Jack， 踏踏实实分享健康，让我们在健康路上不迷路。